第6个准则是没有常常感冒，但其实它是为什么用这个准则来看？因为它是免疫正常，但是我们人怎么样评估自己的免疫系统很难嘛，对不对？免疫系统正常，功能要正常。那先看这个，这是一个严重的流行性感冒或是严重感冒的症状哦，头痛、发烧、结膜出血、结膜红，很怕冷，全身骨头、肌肉酸痛，然后身体很倦怠，这是一个很严重感冒的现象。那我们要讲的是什么？当我们免疫不正常的时候啊，什么叫做免疫不正常？常常感觉到疲劳啊，这不准啊。现代人工作这么晚，每天大家都觉得很疲劳。基本上你觉得疲劳的时候，的确你的免疫已经在下降了。第2个，经常容易感冒。当这种严重的感冒，各位，这种严重的感冒，你1年发生超过3次以上，你免疫低下。各位，一般而言，像我这个3年都没有一次啊，不一定哦，3年可能都没有一次。这个时候免疫正常人可能很少出现，而你居然1年就出现3次，这就代表你免疫低下。疲劳的时候也很容易免疫低下，伤口容易感染啊，很容易受到传染病的侵袭啊。小孩子一天到晚感冒，这也是免疫低下哦。后面这些东西呢，比较不容易看得出来，那是爱做梦、做噩梦，它其实是疲倦，然后睡不好产生的一个征兆。所以这些都是免疫失常产生的症状。但是我请各位记住这2个：常常觉得疲倦，常常感冒，严重感冒常常发生，1年超过3次以上，其实你已经免疫低下了。好吧，所以第6个健康准则就是不要常常疲劳，不要常常感冒，这就是代表你免疫系统还在正常的状态的表征哈。OK。